女孩们扒下林森的裤子，往他内裤塞满了辣椒酱。学校里的霸凌来得毫无缘由，林森总是被欺负的那一个。秋末冬初的南方小镇，16岁的林森和爷爷奶奶一起生活，家里三个调皮捣蛋的弟弟让他不胜其烦。远赴广东打工的妈妈还在他身上寄予厚望，一心希望他能考上警察大学。林森整天浑浑噩噩的度日，唯一的好友是住在隔壁的梅子，两人常常去网吧厮混。最近梅子的高中发生了一起奸杀案，养父母很担心，非但不让他出门，还没收了他的手机，梅子只能待在家里照顾脑瘫弟弟。上学的日子总是很难熬，林森的头发被后座的女生剪去一截，他心里委屈却又不敢反抗，便趁班主任收手机的时候偷了霸凌他的女生的手机，当作给梅子的礼物。谁知梅子在手机里发现很多裸露照片，他提议把手机卖掉，肯定有很多男人抢着要。梅子怂恿林森再去偷几个手机过来，反正偷2块和偷100块没什么区别。林森不是很愿意，但经不住梅子的一再劝说，趁着办公室没人，他又去偷了一次。很快，两人的第一单生意找上了门，对方将交易地点约在公交上。林森和梅子寻了个位置坐下，身后一个男人突然伸过手来，命令他们不许回头。拿走手机之后，将钱塞了过去。两人有些害怕，飞快地跑下车。途中林森没忍住回头看了一眼，就是个普通的年轻男人。梅子用低价出售手机的钱带着林森去做造型，还和理发师们一起宵夜。吃饭时男人一直灌他们酒，很快两人都不省人事。林森被抱去了隔壁，给他们做造型的理发师却留在了梅子的房间里。林森再醒来已经是第二天，梅子早已不见踪影，手机也联系不到他。林森迷迷糊糊地跑去上学，后座的女生看见他的新发型，莫名被惹到，问他是要去勾引谁，之后往他内裤里塞满了辣椒酱才肯放他离开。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辣椒酱的缘故，林森总感觉下身不适，怎么都联系不到梅子，他只能独自去卖手机，结果认识了一个叫大伟的男孩。大伟是警察局长的儿子，那次交易后两人常常见面，林森的第一次恋爱就这样毫无征兆地找上门。他逗大伟吃下酸涩的橘子，是生活里鲜有的轻松时刻。林森妈妈因为工厂缺钱不得已回家一趟，却发现林森有些不对劲，他按了按林森的肚子，又掰开林森的腿仔细检查，最后什么都没说，留下一句不要误入歧途，又踏上了外出务工的路。妈妈奇怪的态度让林森怀疑自己是不是怀了孕，他跑去药店买了验孕的试纸，最后因试纸不知去向无疾而终。晚上林森在台球厅等着大伟，却收到梅子的消息，他找林森借500块钱，但林森暂时分不开身，只说忙完了再去找他。林森跟着大伟回了趟家，他那当警察局长的爸爸在警察大学里有认识的老师，爸爸对林森的印象很好，愿意帮他一把，可大伟的好意也不是全然没有代价，他开始对林森颐指气使，不再顾及林森的感受。在跑去找梅子的时候，林森才知道他自杀了。梅子的遗像前，嘴碎的亲戚们在讨论梅子自杀的原因。原来梅子的养父母之所以领养他，是为了给自己的脑瘫儿子做媳妇，想着梅子是不愿意嫁，所以才从塔楼跳了下去。梅子的养父母十分不甘，花钱养了十几年的女孩说死就死了。得知政府不会给予赔偿，又问老师学校能不能给他们赔偿，结果当然是否定的，毕竟梅子不是在学校自杀。林森听着心里感觉十分难受，从梅子留下的手机卡里他看到了许多两人的合照，可里面一张关于治疗性病的小广告让他仿佛明白了梅子这些天的躲避。林森气冲冲地找去理发店，问起理发师那天晚上的事，他到底对梅子做了什么。理发师装傻，林森又问他是不是强奸了自己，理发师嗤笑了一声，反问林森有没有被强奸，他自己不知道吗？林森气愤不已，骂他是强奸犯、杀人犯，一定是他把性病传给了梅子，才害得梅子自杀。争执间，林森摔坏了理发师的手机，理发师让他赔偿，他却只能落荒而逃，没有钱也没有证据，林森什么也没有，甚至没有理直气壮对抗他的勇气。不想回家的林森溜进了一间网吧，隔天用卖手机的钱在酒店开了一间房，他打电话让大伟过来陪自己，大伟却只想着和他发生关系。事后大伟没在床单上看见血迹，觉得自己受到了欺骗，林森的初恋就这样悲惨落幕。没过多久，林森偷手机的事被发现，老师将爷爷叫来了学校，三台手机林森卖了400，但按原价赔得要4000块。爷爷本想再协商协商，但霸凌林森的那个女孩只想把林森送进警察局。林森没忍住，开口嘲弄了女孩失败的双眼皮手术，女孩生气不已，和他推搡起来，协商不成，只能想办法去凑钱。回家的路上，一辆警车从林森身旁路过，奸杀案的犯人被抓了起来，林森跟过去，发现正是第一次买他手机的那个男人，不远处大卫的目光直直射过来，
林森转身一把将他曾送给自己的手机扔进了河里。小镇女孩的成长故事，关于霸凌、偷窃、性侵、死亡，阴雨连绵的秋冬，压抑萧瑟的氛围，父亲不在，母亲常年在外打工，少女还没学会如何保护自己就已经遍体鳞伤，在一个普通的夜晚被迷奸，被困在小镇而自杀的好友，只留下伤痛的初恋，怎么也看不见尽头的孤单。林森就像电影名里的那只笨鸟，迷茫却倔强，无助却坚强，只能一味固执地往前飞，独自去面对复杂的世界。那今天的故事就到此结束，喜欢的话记得多多评论点赞，我们下期再见。